陪着你。你们豪横的心，妇儿是哀家怀胎10月，冒天下之大不韪所生。你们杀了他，还把他的魂魄镇于此处，让他无法转世投胎。太后失言，林继福乃是妹妹远房表亲的女儿，与太后有何关系？太后莫要因小失大。你敢威胁哀家？臣妹自知罪大恶极，但臣妹为太后奔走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再者，福儿是死于摄政王府之中，单凭我与锦儿，又如何掩盖？刚才惹起事端的，可是裴寂的人。正是，姨母，这明显是有人做局。如今父亲的西府君借着我与裴寂联姻，俨然成事。您若舍了我们母女，岂不是等于舍了国公府，自断臂膀？真是我的好妹妹，好外甥女呀！起来吧，国公夫人，摄政王妃。你们母女巧舌如簧，想来早就盘算好了一切。接下来是何打算？臣妹有一个一箭双雕的主意。天干物燥，要小心失火。太后三思，这里面都是被苏夫人所害之人的冤魂，他们已经死得很惨了。若是再一把火烧了，多少冤魂将得不到安息啊！太后，我小娘的头面还在里面，她曾经给您唱过戏，您亲赐的她头面，可是后来父亲强纳她为妾，嫡母又诬陷她通奸，还有我那未满月的孩子苏夫人，又难生把她救。闭嘴！求太后三思，求太后只是公道，求太后太后，求太后太后，里面还有继福妹妹。她说，她最恨圆圆，只因6、7冤家不想远嫁，却还得在人前欢笑，只敢在醉酒之后，拉着臣妾的手喃喃一语，说：“母亲，我听话，您别抛弃我好不好？”太后，勿要被奸人蛊惑，还愣着干嘛？把他抓进去！太后，太后，敢在国公府作乱，就趁着乱子把你一块烧死！下课！
事情还没有查清楚，就要毁灭罪证吗？裴吉，你好大的胆子，胆敢冒犯！裴寂是不会放过这么好的，能够削弱太后势力的机会。可我不明白，王爷不是已纵容他们压下了林继福之死？那是因为林继福确实为沈元锦所杀，沈元锦是摄政王妃，又是昭儿的母亲。如今祸水引到苏夫人那边，摄政王府就能摘出去了。嫡母确实该被清理了。想来看笑话，未免也太早些了吧？
苏夫人就这么自信，这次还能安然无恙？我上有太后褒检，下有国公府，即便是定了罪，也不过是去佛庄或者是庄子上小住几日，风波一过，自会回来。一出牢房，我定会结果了你。苏夫人说的没错，太后的确不打算追究林继父之死，还对外称她已经亲眼看过仵作验尸了。这些年，国公府冤死了多少亡魂？姨娘、庶子、庶女，还要我帮你一一细数吗？国公也都帮您遮掩，称不过是一晚。你是来求和的？那些遗物中，还有些是京中女眷的旧物，不知道苏夫人可否还记得光禄寺卿马大人的夫人呢？什么意思？马大人乃三朝老臣，当年负责继位大典，还曾谏言新皇得位不正，在礼制上开罪了太后，后因其妻子意外坠亡，马大人伤心过度，告老还乡。不过近日，马大人的幼子调任大理寺卿，马大人在朝中威望极高，还牵涉继位一事。太后呢，已将此事全权交于大理寺处理，国公也与您撇清了关系。不可能！让你信口雌黄，撕了你的嘴！嫡母，我谋划了3年，为的就是今日啊！你果然是沈玉清！来人！来人！来人！你谋害皇亲，也是死路一条！嫡母，你教过我的杀人诛心，要你命的另有其人。我只不过是来给你送壶酒。痛吗？痛就对了。你承受的不过是我和我小娘的1000万分之一。老爷，喝一杯。父亲，你怎么还有闲心喝酒？我能有什么办法？如今事已至此，我只好借酒浇愁呗。父亲借着母亲的家族势力，从一个落魄世家子，到手握军权的国公，现在看母亲失了势，就要将她舍掉。我自己去求裴姬，求太后。愚蠢！你与裴姬夫妻多年，他什么心思，难道你还不清楚吗？他就是想斩断我们国公府与太后之间的联系。只怪你母后自己做事情手脚不干净，留下了把柄。我们谁也救不了他。他做这些，
都是为了你和太后，为了我做女儿的不能眼睁睁看着亲娘去死。他做这些都是为了我们，我相信他会理解的。父亲，你是什么意思？只有这最后一个法子了。母亲，你怎么成这样了？怎么了？看来太后的人来过了呀。夫人此刻不能说话，这是要把所有的罪责都推给我们国公府。
青儿，3日连人，过了今夜，咱们娘儿仨离京城远远的，到边陲镇子开间小医馆，他们都死，以后换不回我小子。王爷找我何事？昨日为何要救国公府的人？你与那些庶女，姨娘曾是旧识。臣妾身份卑贱，看着那些冤魂，不由得想到了过往，感同身受吧。这些证物，你替本王还回去。小娘的针灸包。多谢王爷。谢我什么？谢王爷替大家做主。本王在大理寺查案时，也听了些故事。那个与你相似的沈玉清，和他小娘，在国公府格外受人欺凌。国公夫人对秦小娘轻则累刑捶打，重则穷冬裸冻。林继福则是罪行虐待沈玉清，母女二人被折磨得一疯一哑。4年前，二人被关入养雀院，被鸟啄，被铁链穿破双掌，之后便杳无音讯。王爷同情他们吗？当年太后以母妃为要挟，逼我去河西平乱，本是死局。可我若死了，就再也没有人能护住冷宫里的母妃。王爷，小太监得了太后的命令，欺他、辱他，将他死肢脱臼，看他爬行。之后每逢雨夜，母妃都寒气刺骨。你可知本王为何恨人欺骗？母妃素有心计，她最信任的嬷嬷告诉她我在河西战死，母妃心急复发，终是没有等到我回来。
撒手人寰。所以王爷回来以后便血洗后宫，从此成为人们口中那个嗜血、残暴的摄政王。本王不是同情，而是懂。但本王也有拼死要护住的人，所以不管你是谁，到此为止。怎么了？没事没事。妖女现世，天下大乱。之前在狱中验尸，还未见有色。不祥之兆，这是要乱呢。快走快走快走！姑娘，姑娘，这个巷尾人人都在传您就是那个妖女，国公这是要将您置于死地啊！妾什么？我不信，他没有听说您就是沈玉清的传言，好歹也要亲自验证是不是亲生父女啊！妇女？国公爷，这是外面。哎呦，外面才更好玩嘛！国公爷，来吧，国公爷，还有人呢。拿着，连衣服都拿不住啊！我用你有什么用啊？来人，把这个丫鬟给我拖出去放卖了。爹爹，国公爷，这是您的亲生女儿玉清啊！啊？不是什么人都有资格做父亲。王爷不想和国公撕破脸，姑娘，这次必定会更加危险。他有他要护的人，我有我要复的仇，终归不是一路人。叶贵妾，王爷派奴才来传话。恭喜叶贵妾升为侧妃，王爷请您戴好侧妃头面，去往正厅等候各方庆贺。王爷为何要在此时给他提位分，还大肆的宣扬？先生也觉得我是被妖女蛊惑，昏了头？国公手鼠两端，在王爷和太后两边拿好处，来扩大西府军。王爷此举无异于是与国公打擂台，逼着国公投向太后啊！不管我抬不抬叶侧妃，都拦不住他和太后谋损。本王还不至于把一个女人推出去做挡箭牌。您对叶侧妃已经动情，您想护她周全。王爷骗得过外人，骗不过自己。可是王爷，他对您有多少真心？王爷本可登基为帝，为了不起内乱，忍辱负重，维系平衡。但是这一步踏出去，王爷苦心经营的一切，都将被彻底打破。南星小美人儿，哎
这几天南星小美人儿可憋死一了。正是，你怎么是你啊？你约我到媚香楼做什么？国公爷，奴家辛苦帮您谋划的妖女之事，这才迈出第一步，您就想抛弃奴家了吗？哎，爷是为了大局着想。爷保举奴家入青天剑，奴家在太后身边如履薄冰，为爷和西府君筹谋，爷都忘了。乖，别哭啊！再等等，如今静儿在王府的地位不保，此次定要压制裴寂的气焰，在朝中立威。待日后裴寂倒台了，但裴寂根本不信贵山，还要将叶希言抬为侧妃，更是要昭告天下要保他。单单凭一句谶语，爷觉得能伤到他们吗？哦，啾啾有什么好主意啊？爷可知这世间何物最为珍贵？这，当然是美人儿了。啊？这世间唯有失去之物。
甚少外出，刺客已经招供，你与南星串通，引国公到媚香楼，伺机伏杀。哼，南星那个贱人，早就收拾好金银细软，事发之后趁乱逃走。京城之内守卫森严，要不是你从中协调，他怎么可能人间蒸发？我欲刺杀国公，怎会蠢笨到落下如此多的破绽？今日是本王侧妃的封妃宴，诸位定有如此。王爷，叶夕颜害死我母亲，现又行刺我父亲，王爷还要维护他，半点夫妻情谊不顾，宠妾灭妻。王爷，幽王为哄褒姒，烽火戏诸侯，纣王听信妲己，残害忠良，玄宗专宠贵妃，引发兵变。王爷，您现在为了这个女人，要置国公府与我们西府均于不顾，她还不是妖孽？太后口谕，叶夕颜八字不详，还望王爷以江山社稷为重，莫要因为一个妖女危及前朝。幽王无道，纣王无德，玄宗无度，你们无能。妖孽，你说什么？你敢以下犯上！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这江山是男人在治理，又败于男人之手，这过错骂名，却都让女子来背，当真可笑。王爷，拖不得了，今夜子时3刻为最佳时机，火烧妖女，灰飞烟灭，否则必将天下大乱。对。王爷，城外西府军欲闹兵变。王爷，启禀王爷，城外的西府军整个带弹，大有攻城之势。王爷，百姓聚于城府外，要您斩妖女平兵变。王爷，太后震怒，连夜召集众臣议事。即刻送叶侧妃出京。我不能走。叶夕颜，若你还想留在本王身边，待此事平息，我会接你入京。如今我代表的就是王爷，说是我走，王爷在和太后、国公的较量之中就落了下风，王爷在朝堂中的威信、权势，都将不复存在。你太小瞧本王了。夕颜本就不在王爷要护的人之中。夕颜一介继子，能做到侧妃以示姓氏，不能再牵累王爷娘。
王爷，让开！我等生死追随王爷。王爷若执意如此，先踏过我等的尸体，请踏过我等尸体。沈玉清，要你死的人是你的亲生父亲。我没有父亲，你比我得王爷宠爱，早早承认自己是沈玉清，以父亲左右逢源的性子，或许还会在你我之间摇摆。可你偏偏就是不肯认回身份，自掘坟墓。沈媛姐，失去母亲的感觉如何呀？你这辈子都别再想睡安稳觉。林继福和苏轼会一直缠着你。国公到，兵部、户部、刑部尚书到。大哥，大哥，胡闹！谁给你们的胆子，敢兵谏摄政王？大哥，没事吧？大哥，不是我们有意冒犯王爷，实在是众将士怒火难平啊！是啊。王爷息怒啊！我媳妇刘毅一向是爱兵如子，他们得知老小啊遇难，情急之下难免失了分寸。大哥，妖女刺杀国公，按例当斩；妖女引发兵变，动摇国本，当诛。王爷，我等奉太后之命前来监督，此时3刻必须点火。武帝镇守边境，他一向嫉恶如仇，若是听闻此事，必定会带西府军直接入京，到时候任谁都拦不住的。哼！今日你们都在这儿，本王倒是要看看你们谁敢兵变。夫人，国公和朝中重臣都来了，您可要把握好机会啊！放心，这一刻我等了3年。沈身不看着侧妃，
这是要去哪儿啊？不知正廷商议的如何了？不管如何，时辰一到，必须放火。妾身是怕王爷报复，还是先……
还有四哥的表妹，都惨遭这个人面兽心的畜生强害。大哥，何大哥，你这个疯妇，我早就应该将你杀死了。你以为妾不想死吗？妾早想一死了之，可妾不敢死，也不能死。妾死了，就没人能替夫君洗冤报仇；妾死了，你就更加猖狂至极，逍遥法外。王爷，这是这些年妾搜集的国公所有的罪证，只空想谎报军功，中饱私囊。王爷查一下西府军账目，便一清二楚。各位兄长，这些年处处被国公所蒙蔽，还请王爷、兄长替那些女子，替我夫君，替西府君做主。二弟，你们千万不要听他胡言，快与我一同将他诛杀！媳妇六义本是同生共死，没想到你为了一己私欲，杀了六弟，奸污弟妹，更染指众兄弟女眷，你有何脸面配做大哥？畜生！呸！国公谋害朝廷大将，打入死牢，劫富正室，忍辱深渊，无罪。各位上书可有异议？王爷，施法如山，我等心服口服。镇西将军李弘听命。末将在。西府军不可一日无事，暂由你全权执掌西府军军政事务。末将领命，谢王爷明察。将国公打入天牢。是。二弟，你不能这样！二弟啊，他这是要削弱我们西府军的二弟啊！你别中他的奸计啊！这是活该呀！这水终于要遭报应了！这种畜生！就被抓起来！住口！畜生，打死那个畜生！打死！我看你们谁敢打我！谁敢打？对，别打！二哥，六弟死不瞑目，这样也算是对六弟、六弟妹和我们亲眷的一个交代。父亲，这便不认得我了。你是？父亲，这便不认得我了。你是？那日我娘生生被你打致流产，嫡母给我灌了哑药，我和我小娘的性命，在你这儿，
甚至还比不上你的一番雅兴。你是何人所生啊？姨娘。那个医女？小娘肚子里还怀着孩子，姨母要将她打死，求爹爹救救她。那个荒野村妇能做我国公府的鬼，那是她的福气。滚！别在那打扰我的雅兴。你石玉清。国公这番险境，应该不止一次了吧？那年你落下山崖，如果我小娘没有救你，就不会被你奸污，就不会入国公府，就不会惨死。你早就该死。求求你，救救我！我以后会好好补偿你的。国公爷，一路走好。娘，我终于让罪魁祸首向您赎罪了。多谢夫人相助，当不起。若无夕颜姑娘，我也无法替夫君讨回公道。那日在佛堂，你让国公夫人原形毕露，也是给了我希望。妖女现世，天下大乱，这8个字。你让他出现在苏夫人的尸身上，也出现在国公自以为是的计谋中。哎，港务官爷，请问一下，媚香楼怎么走啊？那边。哪边啊？是那边吗？那边。那边。我说了是那边。那就是左边。结束了。以后。夫人有何打算？遁入空门，青灯古佛，空度余生。未免有些凄冷了。不然，这些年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畅快过。虽与夫君天人永隔，但他终能安息，我也心安了。你呢？我路上的风雨还未停。保重。等等，他虽挡不住我的风雨，但能为你避避寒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